分呢，就是比较聚焦是男人的狩猎工具跟农作生活器具。就是可以这样。那在楼下的话就是女人的工作室嘛。那当初为什么会有做2、3楼这样的一个分别？是因为想让游客他们在当初在选取文物的时候，因为有男人跟女人的文物，那希望可以做一些区别，所以2楼比较聚焦是女性，那2楼的话，3楼的部分就是男人的主要的生活用具跟农作物的生活器具这样子。其实台博馆它每一年它都会，好像它每一年都会跟原住民的馆来去做一个文物回乡的一个特展。那它这一次，在前年的时候，它就是来我们海端公所，就是说提出这样的一个合作的一个提案。那去年的时候觉得，因为公所也觉得好像可以执行，那而且又因为这些文物大多的采集点都是在海端。所以才会有，就是觉得这个，就是把文物引回来这样子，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特展的出现。那早期的布农族，他们就是像文献提到的一样，迁徙路线是一样的。布农族的人是从西部平原，就是说，也就是现在南投民间一带，然后开始去移动。那移动，就是迁徙的原因，不晓得是人祸或者是天灾这样子。那到了后来的时候。就是有非常肯定的郡社群，因为海端这个地方是郡社群嘛，它是由南投就翻越那个中央山脉，从我们的拉库溪，也就是现在的从一个大粪社，然后一直进入到那个新武里溪，一直慢慢的往下迁徙。那郡社群就是往力道这边，那阮社群大多都是往花莲左溪那边这样子一直下去做迁徙的路线这样子。这个云豹背心有可能啦，也有可能可能是唯一的一件豹皮背心，因为其实现在云豹好像已经正式进入绝种了，对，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可能当时拥有这件背心的人，其实他的社会地位可能也是很高。那这个豹皮背心就是我们这一次3楼的一个文物焦点。云豹跟黑熊啊，就是布农族有一个小故事啦，就是以前的时候，黑熊帮云豹做了就画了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颜色，这个漂亮的花纹啊。那结果云豹帮黑熊漆了黑的颜色，所以黑熊就追赶它，所以云豹就住在非常的深山。所以说他们就会说，有黑熊的地方就绝对看不到有云豹。那尤其是它本来的习性，所以说云豹现在虽然在非常深山，那可能已经正式进入已经绝种了。那所以这一件云豹背心也对台博馆来讲也是非常，应该说对我们来讲啊，像一个阿公80多岁快90岁，他说有听过有人猎到过云豹，不过还没有实际看过，所以他们也是这一次入库去选起这个文件的时候，都觉得很惊奇这样。毕竟要看到云豹也是很难得这样子。那他做的方式其实也是就是他的云豹的那个整个兽皮，然后可能去用缝制跟一些布去缝制做出来的这样子。所以他有加上周边布啊，中间也是吗？因为这是背面，那前面是皮毛，它就这个两边是用布去做缝制这样子。对。所以可以穿到有这件背心的人，应该就是他有一个非常彰显的社会地位跟能力。这两个柜的话，其实就是当时可能所使用的枪，还有那个刀。那不过这个第一把刀，之前我们有一个部落参访的是请那个耆老来做参访。那老人家有说因为布农族的刀其实非常短，没有像现在这个展示的非常长。那这个应该是日据时代留下来的刀子，那也有可能是外族的那个刀柄。那不晓得为什么会就是说辗转在我们族人手上，那有可能推算，有可能是说。可能去跟外族做一个出草，就是族跟族一个纷争啊，那可能他赢了，所以他就可以获得他的那个他的器具这样子。那这个是原住民的改装火枪，那它其实这两个其实都是法国制的全是单发步枪。那其实它这个来源啊。
为什么会？因为后来为什么也会在我们的族人手上？所以应该也是想说，就是可能有做出草的行为还是怎样，所以就会在我们那个族人的手上，然后他们后来把它改装成自己的火枪这样子。对。如果以现在来讲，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日据时代应该还没有进来之前的时候，他们每次狩猎的话，应该都是使用非常简单的弓跟箭，或者是这种矛刀，这种矛去山上做狩猎。那应该这种枪支应该在当时就是算一个文明的一个文明的器具嘛。可能后来的时候，族人就非常仰赖它，因为觉得他去狩猎去打猎其实非常的方便，就不用再用以前像弓跟箭这样子。那其实布农族是狩猎的族群嘛，那有了这样子的一个枪进来以后，对他们狩猎其实非常的方便。那其实也是像这些刀跟枪啊，其实虽然说是狩猎的工具，但也是保护家族的一个工具这样子。布农族很多祭仪啦，就是还蛮多很多禁忌这样子。那他们这个所吟唱的那个影片是说，他们要上去狩猎之前，他们都会就是会有一个像这样一直就是祈福唱着歌。那他其实歌的大意是说，所有的动物都会自动的到他的枪下，非常多的收获，就是类似一个像这样的一个吟唱祭仪这样子。布农族的女子会做背心，那其实男生也会做衣服，那使用的东西就是猎物的兽皮，会根据不同的大小，然后去制作他们要的，像帽子啊或手袖啊，那像这个图片嘛，它就是一个猎到的台湾黑熊，所以他们就把它做成黑熊的那个毛皮的那个背心衣。所以这个是真正过去的历史照片留下来，是，对，是的。那这些照片的话，其实也是，我们因为在刚廊道上来的这些老照片，应该是他们当时日本人所拍下来的照片。那可能后来把它集结成一本成书这样子。所以我们这次的策展人就也是翻了很多一些有关布农族的一些照片这样子。第三个那个男子皮帽，有一个布农族有那个喇嘛达兴，其实是抗日英雄嘛，也不能说抗日英雄，就是那时候带头反抗日本的那个的一个人物，跟一个叫做拉合阿雷。那这个3号这是他的遗物，对，这是他的那个皮帽，然后现在在展示第3个这个地方。那拉合阿雷其实也是跟拉玛达兴是一样的，当时的日本政府因为可能把我们的枪支全部都就是把它没收了嘛，那造成族人可能心生不满这样，所以他们其实算是一个策划就是反动的人物啦这样子。早期的如果上去狩猎的时候，可能会有比较长的时间，可能7到10天或更久。那他们在山上搭建一个比较简陋的那个公寮，当然不像现在这么的漂亮啊，当然只是一个在当时的时候可能就只是搭建一个可以遮风避雨的地方。那它最主要就是放置一些他们的那个农耕的工具或者是休息的地方。那会有特别搭，你会在这个萤火这个火底下会搭一个这个放置的物品，就是可能当时没有吃完的食物啊，或者是受到的猎物，它可以放在上面，然后经过烟熏的方式得以保存，这样子比较久的时间。这个是水鹿的兽皮，对。哦，是水鹿的。对，水鹿。那这边的话就是那个山猪的下颚骨。布农族有祭场，就是每个家族都有自己的祭场。那他们的祭场的话，他们都会每次受到的猎物，他们都会挂一个那个兽骨在他们的那个树下，或者是一个可能用竹子像这样子撑起来的一个地方。那就是累积那个兽骨，就觉得他们的家族的男人很厉害，可以猎到这么多的那个猎物这样子。祭祀立板上面有一些刻文，它其实都是随着小米的作息在进行的。那因为我说布农族都会有很多的，就是记忆，它都是沿着那个小米。那其实从小米的从就是所有开垦季啊、收获季、除书季，或者是刺耳季这些季，其实都是围绕着小米的那个生长作息这样子。在日本他们来之前，应该有一块这样的祭祀立板。后来日本人来了以后，可能就照着那个原本的那个立板，再去复制了这一块。
哦，所以它这个是日本时代留到现在的。对，但是那目前这个也可以算是珍品了，毕竟它也是从日据时代一直保留到现在的嘛。那像这个2号这个出收季的季谷啦，它其实是我们布农族有一个叫做小米收获季跟季或者是进仓季。那它其实最主要就是像进仓季的时候会有家里的那个一家之主摇动的这个骨头这个祭骨器啊，然后就是口里会念的，就是说希望所有的小米都可以跑来我的家，就是让我们家都是很，就是说一年都不愁吃这样子。因为这个主题叫做共识文化。那以前因为以小米为主食嘛，所以他就煮一锅小米，然后一人一个汤匙，你一口我一口，然后就是你捞一口那个小米，然后就这样喝一口汤，这就是他们的用餐的方式。那其实布农族也不会受限于说你不是我们家族的人，所以就是说不会就是说不能一起吃。那其实是只要是人家来我家，我们就把它当成家人一样，就大家一起食用这个食物这样子。这是做小米酒的那个器具，不过也有另外一个说法叫做瓮杖。那瓮杖的部分就是早期可能布农族人去世的话，他可能就把它放在里面，然后埋在家里的床底下。那其实他们会觉得说，好像觉得说埋在家里很恐怖，但其实我们布农族人会觉得说，他就算离开，但是他还是跟我们住在一起，还是可以听得到我们说话的声音这样子。对，那个是那个做那个捞那个小米腌小米酒的时候会有那个酒渣，他把它捞起来，又把它用转的方式让那个汁可以再滴出来，这样，因为毕竟当时能够喝到小米酒也是很难得这样子，所以会很珍惜。葫芦跟小米的话，有一个阿公，那当时有一个阿公就是说，葫芦跟小米很重要，因为小米需要水，那葫芦的话就可以装水，所以以前小时候，阿公说小时候他就是可能不听话，把一个葫芦打破了，就被大人打个半死。所以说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葫芦非常的重要这样子，因为没有水就可能一些生活就不太好进行下去这样子。那这边的话就是一个叫男子的配饰跟乐器。那其实透过这一个讲，我自己也才知道说，其实我们布农族也有口簧琴，跟嗲朗到一个叫做宫旗的一个乐器这样子。讲到口簧琴，大家可能都只想到泰雅族，对。那其实布农族以前也有这样的乐器，不过现在好像还蛮少人在使用，有看见。那像这个2号跟3号，它其实是一个配饰。那其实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好像这是贝类嘛。那其实布农族是一个高山的族群，那并没有靠近任何的河边或海边这样子，所以可能有推算，就是说可能去做换物，然后觉得很漂亮，然后把它做成那个头饰这样子。那这是一个烟草袋。